陸上一冊快樂學語文第7課垃圾山上的小女孩第一段開引號垃圾山閂引號上的小女孩冒號給你寄出這封信逗號地址該怎樣寫問號開引號菲律賓馬尼拉天堂村旁垃圾山側的破屋閂引號問號不知道這樣寫逗號你能收到這封信嗎問號第二段我家鄉的一家出版社把我替你拍的照片收錄在一本教科書裡逗號好讓大都會裡的學生對環保和貧窮有更多的認識句號沒有事先徵求你的同意逗號希望你不介意句號第三段你知道嗎問號每次有人看到這張照片逗號都茫然不知道開引號垃圾山閂引號究竟是什麼一回事句號於是我一次又一次地重複這段話冒號開引號這個垃圾山位於一個貧民窟旁邊句號貧民窟有一個諷刺性的名字逗號叫雙開引號天堂村雙閂引號句號垃圾山就是用垃圾堆積而成的一座山逗號約有2至3層樓高句號一般人要手腳並用逗號才能爬到山頂句號山頂是一個雙開引號平原雙閂引號逗號舉目四望逗號到處都是垃圾句號照片中的女孩正在垃圾堆中討生活句號閂引號第四段開引號為什麼她要住在垃圾堆問號閂引號他們問句號我告訴他們逗號如果可以選擇逗號你會住進有花園的大屋句號也有人追問我當時的感覺如何句號我回答冒號開引號照片裡看不到逗號但當時我踩踏的垃圾堆佈滿蒼蠅句號我每走一步逗號都會驚起成千上萬的蒼蠅漫天亂飛句號它們震動翅膀逗號發出令人厭惡的嗡嗡聲逗號真叫我
不寒而栗。句號，新引號。第五段，或許是印象太深刻的緣故，逗號，憶述的時候，逗號，我彷彿還身處垃圾山上，逗號，連那欄內的惡臭也聞到了。句號，有人認為我說得誇張，逗號，我沒跟他們爭辯，逗號，因為他們沒親身經歷過，逗號，只會覺得匪夷所思，逗號，難以置信，句號，生活無憂的人對貧窮的想像可能只是一片空白，句號。第六段，也有人打聽你的父母，逗號，可惜我那天沒機會跟你多聊，逗號，無法解答他們的疑問，句號，你的母親該不會跟許多菲律賓女人一樣，逗號，在香港當傭人吧？問號，我常見到本港的菲傭把小主人當作小皇帝般服侍，句號，同樣是小孩子，逗號，你卻要獨自在垃圾山上為生活掙扎。第七段，開引號，無國界醫生，閂引號的工作人員曾對我說，逗號，對於在垃圾堆中討生活的孩子，逗號，皮膚病是一個大敵，句號，不知道你目前的健康狀況如何？問號，祝願有一天你可以遷離垃圾山，逗號，過較好的生活，句號。課後詞語，貧民窟、平原、質、收錄、徵求、茫然、諷刺、不寒而栗、爭辯、匪夷所思、打聽、容人、服侍。